上一期印度夫妻的作品在爆炸中反转再反转，接下来是2位胡子老哥的作品。胡子组搭建的是一座宇宙空间站，画面定格在一颗陨石即将毁灭空间站的瞬间，而空间站里的人仔正准备驾驶飞船逃离这场灾难。为了能使爆炸场面看起来更加绚烂震撼，胡子老哥在空间站里塞进了超过1公斤的零件。接下来主持人要挥舞球棒了。没想到主持人一棒打出了额外剧情，飞船不仅存活了下来，竟然还完美的着陆了，简直是科幻小说中的场景。Okay, are you feeling it with the tentacles? 小哥组做了一个紫色的大怪兽，弯曲的触手绑架着人仔，但怪兽却不能再继续嚣张了，它的身体里被插入了一支火箭，在被球棒击碎的瞬间，火箭会穿过怪兽的肚子。看过美版的同学一定觉得这只紫色的怪兽有些眼熟，因为在美版乐高大师里也有相似的造型。不过鉴于澳版出的更早，所以美版可能有一些借鉴的成分吧。接下来主持人要挥棒了，被击碎童话偏题了呀。I made it. 2, 1, hands off. Gonna take your hands off. 祖孙俩因为最后出现了一些意外，作品和故事都只剩下了一半。看看他们剩下的作品，在滑轨每小时100公里的冲击下，爆炸效果表现得怎么样？虽然作品只有一半，但行星撞进黑洞的瞬间，爆炸效果也不错。祖孙的作品概念很好，但即使太阳在，以滑轨的摧毁方式，太阳本身能撞到墙的机会就不大，技术上还有待改善呀。